大家好，我是可佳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冬天是感冒咳嗽的高发期，尤其是老人和孩子，抵抗力很容易下降，从而引发感冒和咳嗽的症状。特别是之前的宝绢散、刀片散，更是让人避之不及。所以最近家里的老人和孩子一有喉咙不舒服，建议可以多煮这道汤来喝。这里说的不是雪梨，而是它。冬天止咳还要靠它，比雪梨强100倍。每天坚持喝一点，轻松告别咳嗽。如果家里有老人孩子的，记得一定要把这个视频收藏好，效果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做法和食材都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大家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2个橘子，橘子的话选择这种越酸就越好。橘子它全身都是宝，橘子肉、橘子皮、橘子糯、橘子核、橘子叶都有很好的药用价值，对于口干口渴、食欲不振、胃胀气都有比较好的调理作用。橘子含有大量的胡萝卜素，如果一次吃的过量，连续摄入过多，血液中的胡萝卜素浓度会过高，能够导致我们的皮肤发黄，所以橘子也不建议大家大量去食用。如果是咳嗽的话，白天咳、晚上咳、干咳、声音嘶哑，那就可以适量的去吃一些橘子来清肺止咳。但是橘子可不是直接吃哟，如果是早上起来咳出来的痰液比较黄，或者是白泡泡多，那这个时候也可以适量的去吃一些橘子。夜里咳白痰的话，那是属于寒咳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橘子放在火上去烧，把皮烧黑，吃里面的果肉。如果是热咳的话，直接用橘子皮去煮水喝。橘子是可以入药的，在中医理论中，橘子皮存放达到3年以上是可以称得上是陈皮。陈皮具有理气、健脾、燥湿化痰、清肺镇咳等作用，药用价值特别高。橘皮具有理气、调中、降逆止呕等作用。这个橘子我们首先就要把表皮给它清洗干净，清洗干净后，我们再把里面的果肉给它剥出来，不管是橘皮还是橘糯都不要丢掉啦。橘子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柠檬酸、苹果酸、矿物质等。维生素 C 是一种很强效的抗氧化剂，能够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的疾病。柠檬酸和苹果酸是可以促进肠胃蠕动的，能够帮助缓解疲劳，所以橘子全身都是可以药用的。剥出来的橘子果肉，我们给它掰成一半一半的就可以啦，然后放在一旁备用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准备1小块的老姜，放入碗中，加入清水，先把老姜表皮刷洗干净。咳嗽困扰着许多人，特别是家里的老人和孩子。厨房中常见的生姜竟然是一味止咳良药，可惜很多人都不知道，生姜可以快速缓解咳嗽，让你一夜好眠。生姜具有辛辣味和温性，能够散发风寒，化痰止咳。对于因感冒引起的咳嗽，生姜更是有显著的效果。如果您或者是家人属于是寒性咳嗽，咳的痰白色有泡沫，并且一直咳得不好，可以用生姜来试一下，它的止咳效果是非常好的。做法也很简单，直接用生姜泡水喝，或榨汁加一点蜂蜜，就能够很好的缓解咳嗽了哟。生姜它是一味很了不起的中药，尤其是在冬季，如果着凉了、头痛、发冷，我们可以用生姜来煮一锅姜茶喝，暖暖的出一身汗，身子顿时就轻松了，头也不痛了。生姜的驱寒能力是非常强大的，去除这股寒气，后面感冒
风寒都很少的。姜辣素是姜辣味的来源，它的营养素能够促进我们体内的血液循环以及胃酸分泌，并提高消化功能，有舒缓咳嗽以及喉咙痛。在冬季更有温暖身体的作用，改善手脚冰凉，加强身体抵抗力和免疫力，有效的预防感冒和咳嗽的发生。生姜的话，我们将它彻底的清洗干净，然后切成薄片。接着准备适量的冰糖。冰糖真是我们生活中的宝藏调味品，它不仅让甜品或菜肴更美味，还能带来不少的健康益处。冰糖具有清热消火、缓解咽干、咳嗽等症状。冰糖水不仅可以清热消火，还能够润肺和止咳、生津和养胃的作用。不管你是风热感冒还是咽干咳嗽，都能带来一阵清凉和舒适。冰糖能够润肺止咳，对于咽喉有良好的物理治疗作用。冰糖的润肺止咳效果是特别好的，尤其是对于咽喉不适、干咳、咳黄痰等症状，都有一定的清热解毒、抗菌消炎的作用。再加入一小块的红糖，红糖和冰糖结合的话，不温也不热也不寒，不管是热咳还是寒咳，都有一定的作用。红糖搭配生姜的话，对于感冒是有一定的益处的，有助于缓解风寒感冒，还能够中和寒咳。不管你是寒咳还是热咳，都有一定的止咳效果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橘子和橘子肉皮一起倒入锅中，生姜片也加进来，准备好的冰糖、红糖也一起加进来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扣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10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10分钟之后，我们用筷子将里面的橘子皮给它捞出来，不要啦，直接吃里面的果肉和喝汤就可以啦。不管是寒咳还是热咳，这道汤都有一定的止咳和润肺的效果。如果家里有老人或者是孩子经常容易感冒咳嗽的话，那么今天这款汤你一定要试试，它不仅能够润肺止咳，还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。喜欢的朋友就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